嗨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摩耶汽车多媒体，宝马 G30。今天原厂没有选配 HK， 客人来这边后续加装。总共是有16颗喇叭，然后还有2台扩大机，以及全车走线施工。那我们会用原厂的宝马电脑去变成开通这个 L7的环绕，里面就可以去调节等化器，非常多段。我们听一下音质。可以自己任意调节。那 HK 全套喇叭的部分会有这个中置的中音以及1颗高音，然后还有高音2边的高音跟以及车门的中音2边的中音。那这个客人刚好他直接换了 BMO 的发光盖板，所以中置盖板这个也是 BMO 的以及这边高音也是 BMO 的质感非常的棒，密合度也是杠杠的。还有中音盖板，密合度都很好，完全都是无损安装，无痛升级还有后门，这边高音装 HK 也多了一个高音喇叭，还有 BMO 的发光盖板，以及中音，原厂后门是没有，是完全没有孔的，这些都是我们加工开孔，装盖板，然后更换里面的 HK 喇叭。后门非常漂亮，质感大大提升。还有后置舞台装 HK 的话，这边也会多一个中音跟高音。这边也是中音跟高音。这也是 BMO 的盖板。还有一点就是驾驶座下面的8寸的 HK 喇叭也会做更换。总共是有16颗喇叭。有兴趣的粉丝们，欢迎到粉丝团私讯谢谢大家。